小朋友们好，我是陈老师，欢迎你们来到新意中文唱唱跳跳学中文的频道。现在就让我们开始，在歌声和律动中，开心快乐地学中文吧。今天的中文歌曲就学到这里，谢谢你们一直跟着心意学中文，我们下次再会，继续一起快乐地学中文吧。欢迎家长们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以便及时收到随时更新的视频。谢谢收看。